大家好啊，这里是电子杂货铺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维修一下网友发过来的一个开关电源。这个开关电源呢是48伏10安，这个呢是一个雕刻机上用的一个开关电源。现在的那个问题呢是，现在我们来先看一下故障现象吧。我们给它接上电源，输入呢220没问题。输出呢只有22伏。行，我们来拆开看一下。好，这电路板我们已经拆出来了。我们先测量一下后面的300伏有没有啊？整完流之后的300伏，330伏，这个正常，就说明这一路呢就是滤波整流之后，滤波之后的电压呢是正常的，说明这个保险丝啊、滤波电感的电容啊、整流桥，还有这一部分呢，这个都是正常的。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电路板吧。这个开关电源呢是这个芯片呢是494TL494，这个20伏交流电呢通过这一路滤波整流之后再滤波，得到一个300伏、310伏左右的一个直流电。直流电呢通过这个震荡芯片呢驱动这两个开关管，这两个开关管是两个3极管，是1304。两个3极管，通过它的开关呢310伏，通过这变压器呢出来之后变压变成48伏，48伏呢再经过这个电感和电容的滤波之后，输出一个稳定直流的一个48伏电压。现在检查呢是这一路呢到这个整流滤波之后的310伏呢是有，说明这一部分是没有问题的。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呢就查这一部分。看看有没有起震，起震之后，如果要是没有起震呢，就查那个震荡电路这一块，或者是有可能是这个震荡 IC 损坏。我们先测量一下，经过我们的测量呢，是这个 IC 损坏。12角和7角呢，电压呢应该是12伏，这个工作电压呢是正常的，但是这个14角呢没有输出一个5伏的基准电压。正常，如果这个芯片是好的呢，这个14角呢是输出一个5伏的一个稳定的一个基准电压，但是呢现在这个5伏呢没有，所以呢我们判断这个由于这个 IC 损坏，所以呢这个变压器呢，这个开关管呢没有能够正常的一个开启，没有个正常的一个频率开启震荡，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 IC 给更换一下。好了，这芯片我们已经换完了。好，我们开电试一下。现在指示灯已经亮了。46伏，调整一下电位器。能够输出48伏了。现在，我们稍等一下，做一个负载实验。由于我们有那个48伏的电源那个用电器啊，我就是直接找了一个铁丝，把这个万用表呢串在这个开关电源
这个电路主电路上。我们就是做一下负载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个电压调高，电流调大。现在电流是3安，继续调大。这个是一个降压的一个模块啊，继续加大到5安吧。现在这个铁丝呢已经发热了，电流调到6安了，让这个6安长期运行一下，试一试。这个万用表呢是串在这个主电路里。我再把电流继续加大。我看这个受不了，这模块呢已经发热了。行，就这个温度，就这个电流吧。看看铁丝发红没？铁丝还没有发红。行了，这样就这个开蒙电源就已经修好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欢迎大家评论、转发、点赞。走在这城市的人群中，在不知不觉的一瞬间，又想。